哦，这边都是潮间带，潮间带都可以钓吗？不能下去钓了。哦，不能下去钓，可以从这边钓吧？啊，可以，这边可以。哦，好。会不会有鱼来咬呢？被撞了一下。中！太好中了吧！好爽啊！看，脱钩。钓就来，我扯了。不可应该抛更远啊。我先查一下我自己有多少，应该可以。丢垃圾。丢垃圾，丢6克。哦，哇，丢垃圾还要查欸。
中了哦！二分之样。哎，中了中了！哎，中了中了！哎，这三小，是吗？头车祸，嗯，这帮什么东西？勾到的，对啊，车祸，哎，好像蛇哦，好像蜥蜴哦。好，它长得好奇怪哦。有没有说拖这个速度要快一点？好像好几分沉到下面。我还没挂底过哎。是啊。对啊，不知道这有多深哎，要试一下哦。中了。对，哎，又是刚刚那个，这次换正吃了。他背部有没有受伤？这次啊，检查一下。哦，应该不是同一只，应该不是，应该不是。对，没错。邻居啊，哇，什么东西啊？这个？哎，哦，还有。是有人，是有人。那边有人游泳。好的。哦，中了哦！好像又是刚刚看头钩，头钩掉下去了，好像是什么石斑的感觉。我看那个小小的手掌吧，我手掌大小。